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主线可以不看，八卦一定要听的坑坑。今天呢，就给大家说说民科里的五对父母爱情故事。话不多说，一起和我来看看吧。第一对肯定就是大男主柯南的爸妈了，有西子和工藤优作，这一对简直就是臭屁大小姐与全能叔叔的绝妙组合。新一的妈妈本名丰藤有希子，高中时就是出了名的漂亮，号称帝丹高中的公主。说起帝丹公主，就不能不提20年前那场制造轰动的帝丹小姐 PK 赛了。20年前，帝丹高中举办了一场名为帝丹小姐的选美比赛，最后争夺第一名的就是帝丹公主有希子和帝丹女王飞鹰里，也就是毛利大叔的老婆。比赛那叫一个热火朝天，全国各地的粉丝冲进帝丹学校应援。为了避免制造混乱与恐慌，校方只能提前终止了这场选美比赛。人气选手有希子通过这场比赛声名大噪，这件事也是他出道演艺圈的敲门砖吧。至于对手帝丹女王飞鹰里，等下讲到他和毛利大叔的感情时再给大家细说。有希子毕业后就正式签约公司做艺人，出道后那叫一个火遍半边天，19岁时就各种奖项拿到手软。这里偏个题，那有希子有没有念大学呀？有希子在有次机缘巧合之下接到了一个电视剧的本子，而这个本子的原著没错就是工藤优作写的。七三老贼根本就没有写太多关于两人相识的细节，坑坑脑补一下，肯定是优作作为原著作者甚至是剧本编剧参与了剧集的拍摄，然后就看到了可爱又臭屁的有希子一见钟情，之后就对有希子开启了死缠烂打模式。19岁的有希子虽然很红，但也只是一个刚踏入演艺圈的新人，对于这个已经贼有名的推理小说家外加新晋侦探家，嘴上说着优作是不怕死上来搭讪的人，实际上对人家尊尊敬敬，没准还是人家淑米。哪个女生能对优作这样的男主视而不见，两个人你来我往，慢慢的就开始暧昧起来。这些都是我脑补的哈，别骂我。在情商刚昌短篇集《彷徨的红蝴蝶》中，有希子打哑谜与优作约会，民科智商天花板优作被爱情冲昏了头脑，居然找不到约会地点，开着车疯狂漂移。有希子看完了一部电影，优作才找到，两人确定关系后直接闪婚，有希子更是直接宣布退圈。有希子现年37岁，新一17岁，也就是20岁的时候生下了新一。发展如此迅速，因为有了小新一呀。新一出生之后，优作努力写稿赚奶粉钱，催稿的人真的太烦了。为了不让别人打扰和妻子的生活，于是优作提议带着老婆去美国定居，至于儿子就留在日本自生自灭了。有希子和优作的日常也贼甜啊，因为醉酒的优作身上出现了口红印，有希子一怒之下回日本探望儿子，优作千里追妻。平时有希子爱闹爱恶作剧，优作也陪着他闹，有媳妇儿子算什么。父母爱情第二对，小兰的爸妈毛利小五郎和飞鹰里，这两人和新一小兰一样属于青梅竹马挂，两人从小到大就是同学，从幼儿园吵到高中，在你一言我一语中吵出了深厚的感情。之前说到帝丹女王英飞里和有希子一起参加帝丹小姐比赛，虽然比赛是终止了，但是部分数据依旧还在，当时一共有2001人参与投票，但是两人最终以1人1万的数据打成平手，至关重要的一票就在毛利大叔手里捏着。飞鹰里念书很厉害，16岁就被推荐到哈佛留学的天才少女，最终选择留在日本上了东京大学，而毛利大叔则是去了米花大学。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毛利大叔，飞鹰里才放弃了去哈佛的机会呢？别看着大叔整天吊儿郎当的样子，追媳妇的思路倒是很清晰，只要把媳妇身边那些有小心思的人一个个给亲了，然后不就可以近水楼台了。两人确定关系之后，在大三的时候直接去扯了证，然后就有了小小兰。学生时代的毛利大叔既要兼顾学业还要照顾家庭，若不付出只能在外面搞兼职补贴家用，年轻时候的大叔和现在还是一个人吗？毕业后大叔入职警局当了一名刑警，飞鹰里我觉得也不是在那时候就完全投入职场。从动画信息来看，在小小兰还小的时候，飞鹰里又是在家里给幼儿班的小兰粘名牌，又是在上班时间带着女儿给毛利大叔送衣服，我觉得应该是小兰太小需要照顾，那时候飞鹰里的重心还是在家庭上面，于是一边在家带小孩一边接手些小 case。 直到和毛利大叔出现分歧闹分居之后，重心才开始调整到工作上。说起分居那件事，那是在10年前小兰7岁的时候，飞鹰里带着小兰去给毛利大叔送物资，结果被一名想越狱的歹徒劫持。毛利大叔也是狠心，直接朝媳妇腿上开了一枪，没用的人质只会是歹徒的拖油瓶。飞鹰里受伤之后就被歹徒抛弃，成功获救。毛利大叔也因为这个事吧，又是没有经过上级同意的，又是朝人质开枪的，行为挺不好的，于是受到了处分。这次事件之后，毛利大叔就辞去了刑警的工作，转行当侦探了。飞鹰里和毛利大叔分居倒也不是因为这一枪，她还是能理解丈夫当时的想法的，想着要犒劳一下机智的毛利大叔，就忍着腿痛亲自下厨。谁知道毛利大叔一口一个难吃的，让她不要做了。其实毛利大叔是心疼媳妇儿，想让她好好休息，结果飞鹰里委屈的不行，一气之下就和毛利分居了。大叔是真的很不会说话哎。
分居之后，菲因里事业开始大有起色，成为法律界的不败女王，胜诉率高达100%。而小兰则留给了毛利大叔，一是他比较清闲，可以专心奶娃；二是小棉袄也比较贴心，可以照顾一下老爸。虽然两人十年的分居状态，但是还是很相爱的，就是性格上都太傲娇了。毛利大叔是又傲娇又蠢，常常错过复合的机会，辛苦小兰了。再说个不是柯南里面主要人物的爱情故事，黑羽怪盗的爸妈，一代怪盗基德、黑羽道一和黑羽千影。在还没有怪盗基德的时候，黑羽千影也就是怪盗淑女的名号早已经打出。基德他妈也是个侠盗，不过20年前就已经洗手不干了。有个造假的珠宝团伙，东西都被黑羽千影偷了，给送警局去了，没产品了，人家也没有办法营生了，于是就记恨上了黑羽千影。2年后，这伙人冒名发了偷窃预告函，计谋准备杀了怪盗淑女。本来金盆洗手的千影想瞅瞅到底是谁败坏他名声，就在这一场计谋下，千影因此与黑羽道一相识，道一成功英雄救美，这两人这一秒就看对了眼。脱险之后，黑羽道一直接求婚，也不知道认识了有没有半小时，两人就决定结婚了。婚后怪盗淑女隐退，怪盗基德开始活动，好好的为啥要当啥怪盗，不拖还还的，估摸着也是和组织有关。两人都在寻找传说中拥有让人长生不老力量的潘多拉宝石，道一的行动阻碍了酒厂，于是8年前被暗杀，和赤井雾一样活不见人死不见尸的。于是千影离开了日本这个伤心地，去美国工作了。第四、第五对是两姐妹的爱情了，赤井雾和赤井玛丽，宫野厚司和宫野爱莲娜，姐姐赤井玛丽，妹妹宫野爱莲娜，两人本姓世良，结婚后随夫姓，姐妹两人从外貌上来看，金发碧眼，至少也是个混血。从赤井玛丽英国维多利亚风格的穿着，以及在英国从事 M16 特工来看，很有可能是英籍混血。姐姐赤井玛丽在英国工作之后遇上了同事赤井雾，玛丽住酒店那叫一个谨慎小心，加上武力值那叫一个爆表，能让这样谨慎小心又冷静的人付出真心。坑坑觉得雾之前追大姐大玛丽也没少吃苦头，猜一下，可能是共事过程中发生了些事，让玛丽姐放下心房。两人结婚后就一直在英国生活着，直到雾去调查羽田浩散之后人间蒸发。10多年了，是死是活七三快点给个交代吧。妹妹宫野爱莲娜从英国来日本留学，然后认识了宫野厚司，认识之后咋样了七三也没有写，反正两人就是在一起了。宫野厚司被称为疯狂的科学家，不过从阿笠博士的描述中应该就是一个热衷搞研究的随和叔叔。爱莲娜反倒性格有点阴沉沉的，不怎么说话，但是在波本的回忆中，爱莲娜倒是挺可爱开朗的，估计要不就是加入组织前后性格对比，要不就是发生了啥变故吧。宫野夫妇也是惨，两人想着行医济世，就开了家诊所，只想换个条件好点的公司继续搞药物研究开发，结果因为太优秀被组织盯上，一家人最后只活了质保一个，这两姐妹家里都被组织弄得家破人亡，实惨。工藤优作和有希子还算圆满，在另外三对的衬托下，小五郎和飞鹰里分居10年都算是躺了，七三能不能往好点写写，不允许你也要按这样的套路去写下一辈们。你们最喜欢的是哪一对父母爱情呢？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讨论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